这个嘛，讲真的啦，来这边哦，不是什么音乐都不重要啦，大家来这边就是来嗨的啦。下一首歌，这首歌，二十年前的时候，上一个世纪啦，上一个世纪的时候，这首歌红遍这个高中校园。旋律非常简单，所以那个很多的摇滚社的第一首歌就是练这一首歌。你干你麦好小。那是从那个五月天来自五月天之后就没有要练这一首。五月天一开始练这一首。卡通手枪。
本来还没有什么欲望，看到这本就整个都归了我立起来了。干我不信啊，疼啊！我干定姐啊！我开始，我开始在你卖肛门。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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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含义啊，真正意义是什么？哲学上的意义、啊。听了罗可西的这首，靠瑞啊，靠瑞啊，你表演起来啦！哎呀，我们靠那含义啥货？你靠完起来。他跟我这样讲，他说，这个以前劳工啊，要看马克思的著作之后，才知道剥削的意义。他去请的这个意义在哪里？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啥事啊？是什么？好，没关系，这是上个世纪的事情。他去请。喂。接下来这个新的世纪呢？